上菜也是要讲究顺序的，一旦使用过福寿全三式，后面的菜便索然无味。最后一道原是紫金。苏姑娘，苏姑娘，你有什么事啊？四清大人叫我送新食单来。这份食单孟上士亲自合过，只是再加六道菜，不知有何不妥吗？没有，我们会办妥的。王司膳，您看。不过这下面可以再雕得薄一些。嗯，好。上山间调整了食单，第一道还是爆双片，那我们依旧用葱烧海参。最后一道是福寿全三式，福寿全三式汇集了鲍鱼、海参、鱼春等多种食材，味道地道的福寿全三式，光浓汤就得熬十来个时辰。人家根本就是有备而来，想让上食局颜面扫地，措手不及呢。上食局颜面扫地，你有什么可乐的？上菜也是要讲究顺序的，一旦使用过福寿全三式，后面的菜便索然无味。最后一道原是紫金。不可耽误了时辰，大家开始吧。是。大人，随我来。最后一道原是紫金。不可耽误了时辰，大家开始吧。是。
大人，随我来。大人，乾清宫今夜除夕家宴，卑职身赴皇宫守卫之责，不敢轻易擅离职守。皇宫的安全守卫暂且交给刘先生，你我另有要务，走吧。又不吃啊！方鼎山，方鼎山，那道葱从上海山，陛下只是看了一眼，就再也没碰过。我先前说过，今年的刺身品相不好，叫你换乌参，你偏偏不听。次一等的食材，味道自然也差一等，乌参哪里及得上刺身呢？孟上师是不是很生气？嗯，再去谈。是。接着准备后面的吧，走吧。一品锅的鲜味压得住福寿全三世吗？蒸制的海参和鱼肚很难压得住熬制了十多个时辰的浓汤，更何况现在时间来不及了。那羊肉呢？这也不行那也不行，难道就这样眼睁睁地输掉比赛啊？容我再想一想。紫金，你到底要找什么？别小看这道菜，就光这个去骨不伤皮肉的功夫就了得。黄爷爷，这鸽肉本来就蒸得极烂，而且汤还很滋补，您试试。孟上师承让了。这清汤白菜并非真正的清汤，这里面应该有鸭肉、鸡肉、火腿。如殿下所言，是上食局专为太子烹制的膳食。
民间有句话，无火腿不美，无鸡不鲜，无鸭不香，无肘不浓。没错，是行家。放点扇，放点扇啊！让子平顶替愉快吧。啊，不行，不可以。今夜，我们要是输给了上扇间，所有人都会受罚。行，下一道菜鼎湖上素。我知道，针尖对麦芒，燕窝对雪耳，正合适。你赶紧陪他去包扎一下。好，走，走吧，走吧，快点，快点。陛下，此菜是以雪耳、黄耳、石耳、木耳、鱼耳、桂花耳、六耳制作而成，再配以发菜、竹荪、鲜莲子等珍贵食材，一起熬成。难得做的爽滑可口，又这么清新淡雅。我小题大做，只是一时疏忽而已。王爷，我等不及了，我什么时候才能见到他？总要等家宴过后吧。皇上，万掌印的菜来了。似有一种沁人心脾的酒香扑面而来。陛下，此菜用了鲍鱼、鱼翅、辽参、瑶柱、鹿筋等28种食材，以陈年花雕酒坛威而成，成菜微韵酒香，油而不腻，菜名福寿全三式。荤香绕舌，汤汁浓郁，回味无穷啊。朕还从未吃过如此鲜美的佳肴。好，吉祥如意，福寿双全。黄爷爷，这是个好兆头。皇上，普茶。Thank you.
甚是鲜美。就是。黄爷爷难得胃口大开，看来是这蟹羹的功劳了。是啊，蟹肉是世上的极鲜之物，唯有川大甲可与福寿全三世一争高下。可是现在又不是吃蟹的最佳季节，无法把汤的美味发挥到极致，我就用蟹羹来调豆腐羹，把世上最清淡和最鲜美的两种食材结合，以豆腐之清中和了蟹味之鲜，才能恰到好处。蟹酱还有如此之效啊。那本来就不是普通的蟹酱，九月中下旬最肥美的大闸蟹，舍弃蟹肉不用，只取蟹膏与蟹黄，精心制作的忒黄油，酥美香润，人间至味，哪是寻常蟹酱能比的呢？还有那盏茶，难怪用普茶去掉腥气和油腻，舌头才能尝出豆腐的清香和蟹酱的鲜美。哇，子健，你真的好厉害啊。那我们现在几胜几负了？我们第一局什么情况？第一局是他们赢了。他们赢了，那第二局呢？第二局什么情况？我也不知道。怎么原封不动退回来了？汉王妃有孝政，常年不食姬子卿，为避免触怒王妃，所以就叫人撤了下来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